大家好，我是沃云。今天要来教大家做那个有音效的光键的前面那个 LED 灯串。这一次我要讲的是最新的制作方法，就是待会会演示给大家看一下，到底我们是怎么去教客人制作一把光键。然后，如果你是买材料包的话，也可以参考这个影片。这个影片里面会讲解从最基本的开始，就折角啊，一路到焊接，然后到整个灯串完成。在这边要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如果你是买材料包的人，你可能需要的一些设备。首先第一个当然就是焊接设备啊，就是那个焊枪、烙铁，还有这个焊枪架，还有焊枪架。再来就是焊锡，就是这基本你一定要买的东西。再来其他的，当然最好如果有的话，最好有就是比如说像这个拨线钳，拨线钳如果你没有的话，其实用斜口钳、键值钳都可以取代，所以斜口钳这是一定要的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夹子，这是自动夹，也叫反向夹哦。这个在电子焊行就有在卖了，原则上可以有，也可以没有，因为有的时候我发现用这种燕尾夹也可以取代。然后燕尾夹当然比较不好用一点，还有另外一个东西，如果你马上就有的话，当然也可以拿起来用。这个鳄鱼夹，你也可以直接拿起来使用，因为这个它的功能就很像了。当然你买大一点啦，因为我这个是比较小的，拿来示范用的，就算了。我们用这个反向夹，这个到最后做制作的时候会比较需要用到。好，字句我会附给你，这个是材料包里面本来就有的东西。然后今天要示范就是一样。用红色的 LED 跟大家示范。好，然后步骤开始的话，先把 LED 倒出来。当然，我们就是要把这个两只脚 LED 的两只脚打开。在之前你看到我 LED 字距的使用影片里面，你会看到我用手直接这样子把它拨开。这边提供另外一个我们现在教客人用的方法哦，这个比较方便，而且比较不会出错。你就直接把它放在这个字距。字距有分正反，一边是有凸出来，一边是平的。用平的这一面，然后有缺口这个地方，有缺口这个地方，把 LED 放在这一边，然后平放，让 LED 角平贴在这个字距上面。平贴上去了以后，再让这两只脚沿着木片打开90度哦，像这样。好，这样子以后就可以换下一颗了。然后注意哦，你不要用手去把它捏了整个脚，这个脚是变 S 型的，尽量就让它还是直的，然后只让它做这种动作，可以折超过，但是不要像这样。可以让它折超过一点点没关系，然后之后换下一颗，总共70颗都用这个过程，去制作它。OK， 那我们就跳转一下咯。突然想到一件事情。这个步骤没有叫你要分正负极，所以不要给搞在那边问说，正负极有没有分吗？我没有讲的事情就是不用做，不用去担心这个事情。好，所有 LED 都折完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个字距翻过来，用凸的这一面来做另外一次的折角。然后这一次的时候，就真的要去判断它的正负极，但是有另外一个方法可以教你们判断，也就是请你拿起一颗 LED 起来看一下LED 拿起来看，这个透明壳里面会跟照片显示的一样里面会有两个晶片，也就是说从这两只脚，就是上下两只脚延伸进去的两颗金属片，然后中间会看到有一个斜口切开的样子。然后请你把大片的金属片标记住，就是大片的，请你红色的 LED， 请你大片的朝自己。大片朝自己摆放上去，就像照片在上面看到的样子。如果是红色以外，其他颜色，蓝色、绿色、紫色、粉红色，这4种颜色全部都是大片的朝外，也就是小片的朝自己。只有红色的是大片朝自己。用这种方式放上去到最后一格了以后，放上去。好，现在看到这边这样放上去了以后，一样让这两只脚沿着木片折回来，把它折90度回来，沿着木片折回来。折回来的时候，务必请你记得要让这两只脚平行于这个木片，也就是平行于这个字距就对了。好，
那除了平行以外，其他地方要注意的就是，现在我给各位看到这2只脚它是有点开，末端是开的，请你不要让它这样开的，请你让它折的平行。如果真的折过头了，不小心像这样子夹起来了也没关系，就是不要让它开，只有开不行哦，就是让它折过头也没关系。好，一样哦，就依此步骤，然后折一样70个，全部都要这样子处理。然后讲一个小技巧，就是当我们在处理这个 LED 的时候，一般我们拿着的时候，我个人的方式，我个人的制作方式就会像这样子，一只手这样推，另外一只手这样勾回来，很快哦，就是一下子就折好了，马上就可以进行下一课。OK， 我们准备要来焊接哦。好，焊枪预热的时候，把它就是插电了以后开始预热。预热的时候，这个前端这里。在我手指头指到这里，它的温度会来到350度到400度之间。如果你用的是40瓦焊枪的话，然后我这边推荐的都是初学者的话，你就去买那种40瓦的都可以。然后有些时候你可能看到什么日制的、台制的，或者是这个是哪一国制，我觉得不重要。最重要的是里面的是线圈加热式还是陶瓷加热式的。那我在这边当然比较推荐的是初学者使用陶瓷加热式的。这个以后再做介绍。好，记得这边下面这个海绵要加水让它有点保持湿润，这样就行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把 LED 要摆上去了。刚才把镜头拉近一点，刚才说就是红色 LED 的大片晶片朝向自己去折，然后其他颜色的 LED 晶片大片的朝外面，就是小片朝自己。一样，你哪一个方向摆，就哪一个方向摆回去。摆在字距的平的，就是平的，完全平的这一面，把它摆在最右边这一格。一样最右边这个有个缺口，这样，然后 LED 角朝右边，朝右边。好，那再接下来再摆第2颗，摆第2颗的时候呢，把它摆上去的时候，一样摆的方式完全一样，就是记得晶片朝同一边。像我现在用红色示范呢，就是红色大片金属片朝自己，这样摆上去了以后，让 LED 的角贴平这木片，现在有点悬空哦。第2个摆上去的 LED 角要从外侧夹到前一颗去，从外侧来，先把它往下压，压平了以后，让 LED 角在外侧，像这个，然后另外一个把它往上拨到外面去，可以吗？像这样夹住它。夹着了以后，现在有个问题就是，你看这边这2个角，这2只，这一只最下面这只跟上面这一只，它现在2只角是这样岔开的。那我们要把它并起来，并起来的时候呢，就先调第1颗，然后往外推过头一点点，让它让成弹性，让它弹回去刚刚好，让它可以让2个角并齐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稍微往外推一点点，这样让它2只角并齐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开始焊接了。然后侧边稍微检查一下有没有就是它错位太严重。有些时候有些客人他可能做的会像这样，错位太严重，从侧边看，可是从这上面看是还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把它调回来。好，确定这2只角好了以后，这个2个 LED 摆好了以后，接下来就是焊锡。我这边的焊锡因为装在针筒里面的，所以它越用越短的时候要把它这样拉出来。好。然后后面这边推是没有用的，它只是把它顶住，不要让它往回掉。因为去外面买锡笔它很有可能会发生像这样子的事情，这样掉回去。那如果我没有把它拉出来，你看它掉回去，它就掉在里面，就很不好用。所以我就会用针筒装就是这样，这样它就不会掉回去。好，再来就是焊枪拿来，焊枪拿来的时候，你看这个头这边黑成这个样子，把它用这个海绵，用这个海绵来，我把它拉过来一下。好，用这个海绵呢，把它像那个写书法的那个毛笔沾墨汁一样就是这样，把它刮干净。好，这个洞是我自己挖的你可以用这样子刮，很快就刮干净了啊！千万绝对不要做这件事情，这样不止它不会干净，你的焊枪很容易坏掉。焊枪的头，它的温度刚才我讲的要300多、400左右。它遇到水的时候，它会降温，
之后你一离开的时候，它又继续加温，它就会这样，它的金属材料就会疲乏，所以不要做这个事情。焊接的时候有个小技巧，就是待会使用的时候，焊枪的最尖端这里，但很多人习惯，就是尤其初学者习惯使用最尖端哦。那这边小小科普一下。在常温的底下，这个最尖端因为很容易散热，所以它的温度通常会降到快250度左右。焊锡的熔点刚好是230，所以它不好焊接。所以请你用这个，就是等腰三角形的那个腰这个地方去焊接，这样子会很容易焊。好，那焊接之前当然就像刚才讲的，把这刮干净，把它头刮干净。刮干净了以后，轻轻的靠在这个被焊的 LED 角上面，轻轻靠上去，然后把焊锡融化，然后焊锡融化以后就跟着走，一起走，之后焊锡先离开，焊枪再离开，这样子单边就焊接好了。那还有另外一种方法，我在这边也提供一下。另外一种方法就是你焊枪一样靠着，然后焊锡融化融多一点下去，然后焊锡先离开以后，焊锡先离开了以后，焊枪走抹过来。横着这样抹过来，这样子就焊接好了。哦，这样子，那这样子就焊接好了。好，像这样 ，OK， 好，那这2颗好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一路把后面的 LED8颗 LED 全部摆上去，一起这样子焊接，这样子速度才会快哦。前面2颗焊接好了以后，它就不容易掉下来啦。然后后面的 LED 你在摆的时候就会比较快一点。因为这样子，如果它很容易这样跳起来的话，那你就先把前面的焊接起来，那再继续往后面焊。哦，如果你焊接的，就是你脚如果折得漂亮的话，原则上你不要想说，因为我是制作人的时候，我折的都一定会很漂亮啊。你如果有按照我刚才前面提到的折的方法，原则上你们也可以一样，就是记得把脚往外拨。摆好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真的就焊接啦。焊接的方式就是我刚才讲的，你的焊锡跟着焊枪一起走，这样子焊起来会比较快速一点。比如说像这样子，跟着一起走。好，这样这边焊接就结束了。然后另外一边反过来，这个焊锡记得太短了就把它拉出来，你可以拉长一点，握这边。它不会烫到你哦，这个金属的传导不会那么快。好，换另外一边的时候，就从右边刷回来，往左边刷哦。好，这样子就一串就焊接好了。哦，这个时候你不用急着来找我说，这样子可不可以？首先第一个，我们先把它拿下来。拿下来的方法就是这样，先从最上面，就是最后一颗，把它从后面用手指头这样推出去，那你就手可以抓着了以后，往左前方45度的方向拉出去，它几乎就是整个就一起拿下来，像这样，很简单。好，重点来了，我们要做测试，拉远一点，然后做测试。如果是我的教学，然后我的工作室，我们会给你这个纽扣电池。纽扣电池它后面会有一个标记哦，这是正极，那另外一边当然就是负极啦。那怎么判断 LED 的正负极呢？一般比较通俗的教学就是长正短负，长的是正极，短的是负极。然后如果比较深究的话，我有时候在课堂上我会讲哦，这个在影片里面就不多说，因为接反了不会怎样。好，来，正极就接正极，负极接负极，放上去了以后，把 LED 扭转一下，触在一起。当2只脚触到正负极上面的时候，它就会发光了。OK， 那有发光以后，你不要再高兴得太早，不要这样看哦，请记得把它捏着，然后转过来，像这个角度看进去，每一颗 LED 里面它的发光晶片，你都要确认它都有亮起来，这样才算这一整串是完整的。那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子转过来看呢？现在各位看到这个影片里面看到就是现在这样看，每一颗都有亮。我把灯关起来一下。好，来这样看起来每一颗都有亮。我随便拿一颗，放在这里，有没有觉得它亮起来？我没触到它，我只是用光线去打它，因为它是透明的，所以看起来它有亮。可实际上呢，
你拿到前面来的时候，实际上我们拿起来这样看，现在拿起来跟前面看，它没有亮，黑黑的，所以拜托一定要拿起来这个角度，然后看进去，然后这样看进去。好，那就以此类推，把所有的 LED 按这个步骤全部把它做完，总共要做7串哦，慢慢做。好，基本上灯串都好了哦。检查下去的话，原则上就是每一个都要像这样子。好，我这边故意做了一个接相反的，接相反会是像这样。OK， 这样子这个方向看，感觉没什么，对不对？哪一颗没有亮，猜不出来哦。好，来，我们把它转上来看一下，有没有发现这里，在我手指头指的这一颗，它是没亮的，它黑黑的，近看一点。好，原则上没有亮，那没有亮怎么办呢？如果你把它反接的话，反接，只有它会亮。好，没有亮怎么办？那当然我们就是焊错了嘛，焊错了我们就要把它解焊。解焊我们先确认一下到底是哪一颗焊反了，就是在这里，像我大拇指捏的这颗焊反了，那你就把它大拇指捏着，然后把后面这个解决掉，或者是捏前面，然后把这颗旁边的先解焊。好，那我教了你们一个方法哦。刚才我有讲说你可以去买这个，那你可以加在后面。这也是之前我的 LED 字句使用的方式的影片里面都会教的解焊方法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，如果你没有买这支你没有买，其实你可以给它一个重力，反正你只要造成一个扭矩给它，这样就行了。好，那现在要把这颗解焊，所以我们要把这边的角融化，这边的角也要融化。但是如果你可以趁它融化还没凝固之前就把这边融化，它也会掉下来。那我们试试看哦，就是这样，扣着用焊枪来回左右，好，全部都有加热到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这样就下来了。好，然后同样的方法，你再抓住这个，现在我手捏的这个就是不会亮的那个 LED， 然后一样的方法哦，稍微刷一下，加热它，让温度再更高一点，哦，这样子它就下来了。OK， 好，下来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要把它焊回去哦，焊回去，那当然就是字句把它摆回去，把它摆好，过来。焊接的时候，这颗就要先焊起来。我们看到它现在角有点开开的，其实你把它上面本来就有的锡融化，它就会合起来了。哦，因为我们在解焊的时候，上面的锡我们没有办法清除干净，所以它会卡在上面。只要把它融化就可以了。好，另外一边那个也是一样，上面原有的锡融化，它基本上就要可以焊接起来。好。当然，现在因为它已经锡有点掉了，我们还是一样，就是稍微补一点点焊锡下去，让它比较稳固。然后另外一方面也是因为我们新的锡条里面有那个助焊剂，可以帮助你焊接。OK， 好了以后再重复确认看看，一样哦。好，每一颗都有亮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把 LED 这7段 LED 把正极剪掉。如果你刚才焊接的对的话，你焊接的方向摆的方向是对的话，原则上长的角应该会靠近我们自己，短的角会比较远离我们了。所以我们要把长的角剪断。那长的角剪断剪在哪一个位置上呢？刚好剪在这个字句的木片最末端，剪在这里。你用切口钳去剪它，就只要剪它，每一串都这样处理。不要剪错边哦。因为有音效的那个光键，它是由主机板去控制它的灯光效果，也就是它会有伸缩效果。然后伸缩效果的原理其实就是来自像现在这个步骤，把它剪断，剪断了以后，分别去控制每一个灯串亮起来的时间。所以待会整串串起来的时候，你就不用再拿这个去测试了，那一定只有一节亮哦。好，来最后一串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把它接长。接长的时候，首先第一个要先看到材料包里面都会有像这样的这种电路板，一支短小电路，这是让你补强它用的。好，
我们要把这个 LED 串放回来，这时候只要放一半就好，只要放一半。那放一半以后，把这个电路板，它留2个金属片，其中一边把它压在这个灯串底下，把它压上去，然后另外一个灯串拿过来了以后，记得同一个方向，就是大片晶片或者是小片晶片的方向分清楚，就是分清楚了以后，你把它放回来，接下来一样把它压着这个电路板，然后镜头拉近一点，好，一样哦。LED 的这个没有剪断的角一样是从外侧加进来。另外，我们要焊接的点总共就有3个，一个是跟刚才一样焊接这个有接触在一起的 LED 角，另外2个点就是这个电路板上的2个焊点。在这个时候，如果你像我这样摆的话，其实还蛮容易焊接的。那如果你发现不好摆，会跳来跳去，这个自动夹就派上用场了。你可以就夹旁边，让它不容易掉。好，像这样，自动夹进去，像这样。好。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它焊接起来了。那焊接的时候像这样，这边先来，好，抹掉，然后另外一边就是这个角掉。那电路板要有一个小小的要注意的地方哦，电路板如果太热的话，这个电路板上面铜箔会掉下来，所以焊接的时候不要触太久。不要触太久，你大概触个3秒，发现如果焊不上去的话，就赶快离开了。OK， 像这样，看到了。OK， 像这样，好，那就以此类推，把整个所有7串 LED 全部用这种方式把它串接起来。好，灯串做好了。好，整串做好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来处理这个转接板哦。一般来讲会给你1个，那我这边为了要示范其他颜色要怎么做，所以我准备2个。来，首先我先讲其他不是红色的，如果是红色要加电阻，它不是红色的就不用加，这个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，还是会很多客人会来问哦。其实，在以前的影片里面，通通都有讲。那当然这没办法怪客人，但重点是拜托，请记得，如果你记得这件事情，你就跟你的朋友讲，只有红色的需要加电阻。至于为什么，上网去找。好，我在这边就不多赘述了。好，如果是红色的话，会给你一个这样子的电阻，所以请你把它折成么字形。然后如果是其他颜色的，请你把那个就是刚才你剪断的那个 LED 角拿一个回来。这里这块电路板上面有看到，这里总共有4个洞，中间这里总共有4个洞，连接中间这2个就可以了哦。那如果你有看到它旁边那这有淡淡的那个绿色线，还有连接起来，就代表中间这里是断开的。那我们只要把它连接在一起，就找条电线把它接在一起，这样就行了。那一样哦，焊接的时候你可以拿辅助工具夹住它，然后把它焊接在一起，像这样。像这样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子就其他颜色的就是这样。那如果你是有红色有这个电阻的，那你就直接把它折成么字形。折成么字形以后，从电路板上面2个最远的距离的洞插下去，然后一样哈，就用夹子夹着，然后翻过来，它焊接它这个角凸出来的地方，焊接起来，这样。OK。如果你是来工作室做的话，原则上这个步骤我们会帮你处理好。那接下来这个步骤就是角长的剪掉。接下来的步骤就都一样了吼。首先第一件事情，先把这个灯串这里，那我们讲是第一串这个保留这个角，把它剪齐，啊，你可以稍微把它剪长一点点，就是比刚才那个还要长一点点，这个没关系哦。不要剪太短就行了。然后再来把这块刚才焊接好的电路板上面，然后翻过来以后，它的背面这里有一个正极，这个负极，
这2个金属片上面，其中一端上一点焊锡上去，准备要把灯串放上去了。好，那灯串要放上去，这边有看到这是正极，这边负极，也就是刚才你剪断的这里，这里有一个缺口，这里这个是正极，另外一边就是负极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翻过来，正接正，负接负，翻过来以后，把它放到这块电路板上面来，就是刚才你焊接的这个焊锡点上面，把它放上去，然后把焊锡融化，下面再焊锡融化，然后把脚放上去，让它焊接在一起，这样子。好，等它冷却了以后，另外一端负极也把它焊接起来，像这个样子。焊接完以后，确认一下，稍微左右摇晃，看它会不会断开。焊接完以后，翻过来，这里这有数字编号的这些孔洞，用焊锡把它补起来，像这样子，可以补到让它稍微高一点，待会你要焊接电线的时候会比较方便。好，像这样 ，OK， 好。像这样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准备要拉电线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把它每一串都牵电线回来，因为正极是断开的，所以我们要把正极的接角用电线串接回来。一般我们都会附这个 OK 线，OK 线也是一样啊，就是电子超行、五金行也有在卖，那可以去买。好 ，OK 线我们要先剥皮，首先第一个就是要使用剥线钳，剥线钳。我这把剥线钳上面是最小的孔洞是 0.2， 上面有标示，看到 0.2， 这样，然后下面 0.3、0.4， 以此类推。原则上你要剥这个 OK 线的话是用 0.3 这个位置，把电线放过去这个缺口，过去大概 0.5 公分，然后把剥线钳压到底，往外剥，这样子，电线皮就下来了。好了以后，我们要焊接的位置，是在这里，每一串有电路板的位置。那要怎么分辨呢？首先第一个，先看到这块比较大片这块电路板，这上面的编号是从2开始的。好，可以看一下，那是从2开始的。哦，它2、3、4、5、6，也就代表第一串没有，这是第一串，这是1，到这个断点这里为止，这一整串是1，然后之后从这里开始，这是2。然后再来是3，以此类推。好，那既然编号从2开始，就代表我们要从第2串，也就是现在我手指的这2串，这2个焊接点的中间这一串是第2串。那第2串我们要焊接在最左边这颗 LED 的肩膀上，也就是这里有这里有块电路板，这里我们焊接在这个位置上。焊接的时候，我们要准备一个东西，助焊剂，也叫锡油。用电线戳一下助焊剂，戳完了以后，来到这里，这颗 LED 是第二串最左边这个 LED， 它的右手边这个洞，也是它的下面这个洞，我们把电线从它下面洞穿过去了以后，然后隔一隔，从第3个洞穿回来。如果这个是穿过去的是第1、第2、第3个洞穿回来。穿回来以后，我们焊接的位置是焊接在这个电路板上面，它本来就有锡的这个位置上，我们焊接在这里。然后焊接的方法就是，我们可以稍微把这个电线头稍微折一下，好，把它这样 ，OK。然后焊枪拿起来，把原本的锡融化，那电线就可以摆进去了。好，很简单，就这样。焊接好了以后，你要确认，你就可以稍微拉一下，确认它不会掉，那才算完毕哦。再来，把电线收起，电线稍微收起来，这样，不要把它拉紧，不要把它绑紧，你就直接稍微把多余的电线稍微收一下，不要让它整球在那里就行了。好，那再把电线拉回来，拉回来以后一路到原本我们焊接的这个有 USB 接头的这个，我们要焊接在第2，把电线留长一点会比较好焊接哦。我们就把电线切在这个 USB 的这个头这里，每一串都这样子做，用手稍微做一下记号，拨线钳拿来，后面有像剪刀一样这个位置，来从这里剪断，
剪断了以后，这一次只要剥一点点的皮就好。哦，只要剥一点点的皮就好，像这样。剥完了以后，一样沾一下吸油，沾好以后比较好焊接。再来就是把2上面这个刚才补起来这个洞上面的洗融化，然后把电线头放进去。只要放头就好了，不要整条电线都给它插进去。好，焊接好了以后就是这样，拉拉看不会掉。OK。接下来我们就依此类推了。我这边焊接到第6串，重点来了，第7串。很多人搞不清楚第7串，我刚才有讲哦，这样子就是从这里到这里是1串，那也就是第7串就是在这里。OK， 不要再搞错哦，就是很多人焊接到这里边，大概也都呛了哦，就是没办法判断这一串是第7串。那第7串到底要焊接在哪里？也很多人会搞不清楚。第7串就按照这个的位置，就是前面6串的位置一样。这是第6串最左边这颗 LED 一样，第7串就是第7串的最左边这颗 LED 的肩膀上面。那为了要像刚才一样啊，就是它上面有焊接的地方，我就把电线焊接在这上面。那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像我个人在教学的时候，我就会请他直接用第2颗，就左边数过来的第2颗。焊接在这个旁边，然后这边讲解一下，然后一样哦，电线剥好皮后沾下吸油，然后我们要焊接在它的肩膀上面，焊接在这里，那我们就直接从第2颗下面这个洞穿过去，然后穿过去了以后，再从隔一个洞穿回来，好，穿回来以后。我们要焊接在这个第2颗的肩膀上面，就把电线摆上去，然后一样焊夹拿起来，就把它上面的锡融化，那电线放进去，那这样子它就焊接起来了。好了以后拉一下，确定不会掉了以后，再把电线整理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把电线拉回去电路板上面啦。过来 ，OK， 好。然后为了不影响别人哦，你在座位上的时候，你可以像我这样子往左前方，让 LED 串延伸上去，这样子就不会影响到隔壁的人了。好，我来了以后一样哦，量测好这个距离大约的位置，把电线剪断，了以后剥皮。拨一点点，然后沾下吸油。好，那这样子灯串就大功告成，我们可以准备拿音效卡来测试它了。接下来我们就要用音效卡来做假组合做测试了。所谓的假组合，这样就知道外部装一装，先不用装到键柄里面去。然后基本上做法是像这样，把 USB 接头插上，然后之后把后面的这些，这个电池还有这个尾盖连接的地方全部接上，然后再来就是把我们做好的开关接上去，按一下开关测试，看看这个灯串是不是都焊对。OK， 这样子就没问题了。好，那这样子这个灯串有音效的灯串就大功告成。